今天跟孟盆两个来做戏，那是我侄女的爷爷的班戏。那么我侄女在那里，还有她妈妈也在那里。晨晨打招呼。Hello。实习了，实习了。孟盆一来，一下都提前那里坐起了。今天都是侄女的妈妈的妈妈过生。你看，他们跟我还是拍的照片。满不满意？王片？满意。第一轮已经做起了，我们做后面一轮。小朋友你喜不喜欢那个？喜欢的。侄女他们都在起起了，我们的上菜是一个一个的上。跳到这好吃，那个那要起得赶快点喽，谁来去玩喽？怕不怕有没有钱？怕不怕？我们的上菜是一个一个的上。老子要喊我妖艳对不对？妖艳，听着吧，有点喊我妖艳。那个师傅叫孟盆就给他煮河螺。那肯定是吃不透了噻。煮啥子河螺？孟盆儿那些帮忙他，那几轮都已经开了哦，我们准备做最后一轮。哪里好多还巧？孟盆儿小没讲你哟。老板儿，欢迎你，这嘛来点。今晚不打呗？老板。一杯子在旁边。一杯呗。这那个也是啊，今年炒4年和炒4年。奶，你还有一个杯子。两斤大底人啊！有那么一条鱼只能给够了。一条鱼只能给杆儿到淹了喽，把鱼盆淹了。来嘛，你好，我就看。现在不。那个孟盆儿每次做位置坐得很好哦，他那个都是细口儿。把碗去哈。又来一碗，那个全是肥肉的碗。1万多一件子。昨下午在高阳沟耍饭菜。耍啥子？差点耍感冒了。孟盆儿那个肥肉好安逸。本来我来接多少？你看，这个耍的长了泡儿，吃东西都是吃软的，肯定的不得行的，遭不住。门就要饭去了。还有面条。
噻。啥时候都看断了。啊，没得饭了吗？我们这饭没得饭了，那是说对火的。没事，去菜嘛。多吃点菜嘛，那些菜忙齐全。哎，刚才自己说的对。哎呀，就差不多，差不多。不动啊？吃那个嘛？要不？不吃，哥们。他不吃。没得饭了，我们菜都起完了，一会儿得下面来了。然后我们得等面。我也是广东的狗，才哦，广东的狗啊！我这儿啊回去，啊不从我头发。把那些肥肉演起喂嘛。留着嘛，留着煮开呀。把那个拿起去，放在这边，起来更好吃。起来个张扬的。那个起起好热闹。哎呀，好辣呀，好辣呀！那里有。快了，小那边好吃。起了的哦。快了。我还是短期的。好吃，快了。